欧林，经理，恁音乐的节目敢有安排孟娜？伊是排第几个？孟娜伊今仔是第二个。何先生，节目还没开始哦。哦，应该差不多啊。今麦孟娜想啦，吃无三工，伊就都要飞上天啊！要到表演的时阵啊，这人恶人哦，不识做啊，结大牌呢，搞会起的。顾太太，孟娜，啊孟娜人呢啊？啊那不看，还搁做变数了？唔知呢，无注意到。哎呀，做了几多换衣啊呢？啊，今日前台边啊咧准备，那有在舞台边哦，我还告诉阿仔在找人。郭太太，我今麦要上台啊，有啥物话小太太佮我讲。你今麦是咧创啥啦？你袂用去上台。为什么？我讲你袂用去上台，就袂用去上台。你，刚刚。干么伊在外面？都坐头一排中。王丽华，你唔想甲我酒抓过？讲你永远拢袂甲见面，介有牵的。结果呢？那你今嘛写第一世界是餐厅，第一连阮饭店这么近的所在在唱歌，你阁敢讲你无私心？敢用你好生性命来甲我酒抓？你现在我讲来更小的。我不是跳工的，我就刚刚也要唱歌跳舞尔，我嘛靠这赚钱尔。我真是无遐想法，该见面好不？我想要骗我，出国。我知道你是考虑到钱的问题，若是这点你唔免烦恼。既然我答应跟你斗三工，我就会负责到底。不管是手术的费用，或者是食、穿、住、用，我拢总负责。当然啦，我嘛袂甲你勉强。啊，若无袂出敢若讲，我一定爱袂你这个人情。佮敢若讲，我是万里的太太，我敢有需要，我家己作为伫外口的查某结婚前啦。无需要嘛，大家拢靠袂得，以后拢莫阁见面啊，敢毋是？郭太太，真多谢你愿意跟我斗相共。只要你愿意救我的囡仔，我啥物条件我拢答应。我答应你，我会带志平离开家，离开台湾，出国去。永远消失在恁高家人的面头前，阿玲有无？